像是外交部的咖啡呢，远近驰名，很多外宾访台回国之后念念不忘，不管是黑咖啡还是拿铁，最贵25元，真是太便宜了。最近的新闻事件人物，不管是刘珊珊还是石亚平，回到台湾之后一定直奔咖啡厅喝上它一大杯。每到午后时刻，外交部飘出阵阵咖啡香，即使肚子再饱，也要来杯咖啡，实在是价格太优惠。而且我要一份榛果拿铁。好，25，谢谢。号称小小北的咖啡，可是外交部的官员们和外宾谈公事的最佳秘密武器。浓缩咖啡、美式咖啡20元搞定，拿铁系列也只要25块钱。很多外宾看了价格之后难以置信，喝过之后回到自己的国家更是念念不忘。不止外宾爱，就连外派的外交官刘珊珊、石亚平这几天回到台湾外交部也是直奔咖啡厅报告。部长杨敬天也是爱不释手。平常我是喝咖啡，喝黑咖啡。你今天喝几杯了？抱歉，我今天喝第四杯了。今天晚上爸妈睡不着觉？应该还好吧，不会了。我如果每天都喝一杯的话，其实一个礼拜就100-200块钱了。不过外交部的超便宜咖啡属于员工和外宾优惠，只能向一般民众说拍谁咯。同样修够短袜的还有行政院，满满一杯热拿铁再加上香浓鲜奶，行政院的福利社咖啡厅也是很多洽公民众和公务员的最佳选择，价格同样也比外头便宜10到30元以上。前行政院副院长朱立伦以前上班的时候几乎天天来报道。像之前那个金曲奖的时候，他们要开会，然后就很多就是我需要提神，然后就会赶快下来买咖啡。方便员工的优惠福利社却变成每天不可或缺的提神伙伴。政院部会的咖啡厅功能绝对不输任何一个公部门。郑雪传、朱建伟台北采访报道。